开榴莲盲盒，一个大的一个小的，看看哪个甜。大的小的没啥区别吧，价格不一样。先开这个小的吧。哎呦去，甜，哎呀，好大呀，这个肉。哎呀，大不大？好像小的更甜一点。但这大的盒更小一点，肉差不多是吧？就没有了，这也没有了。我都吃懵了，真是大的小的。反正甜。